很坏很坏的人，你打不过他们的。大黑，我们走，我背你。哦。你们不许欺负大黑。这大虫有伤。大黑，大黑，打死你们，打死你们坏蛋，你们不许欺负大黑。这刀我收下了。我的刀，你怎么可能在城主的手下活命？他要是打得过我，就不用派人杀我了。滚吧，撤。哥，他们欺负大黑，大黑好痛。站住。程锦衣，我敬你一掌，你不要得寸进尺。我生气了。哼。滚吧！夫人池。欠一个糖葫芦。大黑，能走吗？他们回去报信，这里不安全了。我才不，我可是高贵的黑龙，在地上走不就成大爬虫了？我要保护大黑，我也不走了。哎，好吧好吧，走了。还疼吗，大黑？你还笑？Bye.